哎，你说你之前咳是会怎么样咳？我已经咳到一个心肝脾肺肾都快咳出来了，而且一咳到会吐了。嗯，昨天跟前天是最严重的。啊，你说你去照 X 光发生什么？就是肺钙化，医生就是 X 光从这样看过去嘛，左边这边的，他说左边应该是右肺吧，对，他说这边已经有钙化的现象。看西医，然后先去基督教医院先去做抽血验那个过敏源，然后再去一般诊所，然后换了2家，然后吃药也没什么改善，然后一直到刚刚针灸完，真的是立马，真的是叫立马。立马觉得没有，我就觉得立马觉得真的很神奇啊，好可怜。这样。是你现在喉咙症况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这很正常的，因为我现在因为医生都说也说不出个病因，那只能说是支气管过敏，然后还没有接近到气喘。那当然我有气喘病，但是在小学。那我对冷空气比较敏感，那像现在这种空调，我一般来说我一进来就是应该要大咳。我刚进来的时候也有在咳啊，所以现在还没有在咳，所以现在这样咳就最清楚。通常我只要一咳，就是一直啪啦啪啦，一直啪啦啪啦。我现在就是一次的而已。这是测试的。然后这是测试的，这故意让他咳了就对了。可是他没办法一直咳了。对，像我每年都会发病一次，我都是2到3月份，我最久曾经咳过3个月，我最久3个多月。对，后面已经吃到类似像日舒那一种抗生素，对，已经吃到抗生素，那个已经压不住，连那个都压不住。我朋友在做药头，他说你卖药商啊，他说你为什么知道这个药？这药很好的药，这个如果你连这个药都没用，就基本上什么药没什么。对啊，或者说就没办法，就是。我们是做这个少商放血，这是算中医里面最有效。那我们再加头皮针，这个以前的古老医生发现，这边是很多人的喉咙在这附近，还有呼吸道。而且我现在头不会痛。你本来进来之前在头，我已经因为你咳到头会痛。对，我已经咳到头会痛。现在比后面很舒服的。很轻松。有到这么神奇，因为我以前还没有这么相信针灸这个东西。对了，其实我们专长虽然是西医的针，可是我还是偶尔会遇到像你们这种比较不是筋骨痛的症状。对，可是我们都还是会帮忙处理所以基本上我们都用最有效率，这样几支针这样就好了。我们是特地第一次来这里义诊这样。有喷到你就很开心。真的啊。